全域中央空调制冷，超低能耗，超高覆盖。夏日在平南，可以没空调。凭什么？你想呀，风筝呢？它从平南的山坡滑向山谷，掠过所有的绿叶和树荫，带上森林的水汽，一路往下，越跑越快，最后跑到你面前。它变成什么啦？我知道啦，是平南的风。平南凭什么？凭吃凭喝凭山凭水凭情凭月凭你逛不完。